哥哥，这个火。啥子？你找我借火的？你要抽烟吗，陆小燕啊？打我去做啥子？哦，烧服了你。服了。现在这些笔都能用火来擦啊！用吹风机也可以。哇，好高级这个！天哪，你们在干嘛？你把作业全部都没了，明天让怎么交差？不要紧张，放进冰箱就能复原。完了，放不下了，让你嘚瑟！还好我新买了爆款中资大牌的冰箱的升级款，可用空间更多。除了水果专用的雾化保鲜和肉类专用的速冷冰箱层，还有95升的变温层，满足不同食材需求。装系统配置制冷更精准，高效无窗位。关键是它自带60分钟急速制冰，夏日饮料轻松安排，2分钟制冰清洗，干净又卫生。你的作业要放哪？放吧。Later， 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